今天下雨天，我没有驾车拍 video，因为很危险。So 今天我在这边丢地，然后我跟你介绍一下这里是什么地方。这里是波底区，2分钟到 CIQ 的项目，然后建好的是 Veranda。过后2026年吧，2026年拿钥匙的 Charles Tower B 已经建好了。So 隔壁是 Tower A， 这个是 Tower C， 然后它将会在这一个 site 建 Avenue。所以这个项目是目前我们 JB 最红、卖到最快的项目来的。今天下大雨，冷冷。今天的丢地时间是10点到2点，带你进去看。因为现在它要装修新的 showroom， 所以目前 showroom 就不可以进去，就是那个样板房是不能进去。所以 MBV 有这些项目咯，很多项目。然后最近很红了海边的南嘎贝，我们叫 Vista Tiara。And then 这个就是 MBV City， 有 Veranda， 有 Avenue， 有 Charles。So Cove 在那个奇鱼海帆村那边，还有 Melbourne High 即将拿钥匙了，在那个对面。sorry 是下面一点，嘿嘿，这个是在马六甲，这个是 Melbourne High。So Bukit Mertajam 大三角，Banana High 是我有买一间在这里啦，到时候我就会搬过去这个地方。Idaman High 在 Bukit 那边的 Nusa Idaman。Permas High 我昨天已经介绍你啊 ，Permas High 看海的，在 Permas。Alif 刚刚拿钥匙，下面刚刚大家现在排着队拿钥匙。Sarah High 已经拿好钥匙的，然后这个是在Iskandar Puteri 已经建好了，下面全部是建好了，上面的。你那个岛就在 DMP 的旁边哦，所以这些项目是目前比较 latest 的项目，还有很多还没有放上去耶，所以大概是这样。然后给你看一下 MBW City， 很美，对不对 ？So Veranda 是自己的独立的一个title，然后 Charles 属于Phase 1， Avenue 属于 Phase 2， 他们是同一个title来的。然后它的那个 skill model 是这样的咯。So 这个是 Charles， 它会比它 Phase 2对面的那个单个 City Mall 它会比大马路。So 它一共有3个 block， 是目前还有一点单位啦。然后33层楼，它每一层只有15间 for Charles 的这个项目。Then Avenue 它4个 block， 一共是36层。它的那个方向也不一样。然后为什么我会讲这边比较好卖嘞？很快就卖完，因为它很靠近 Bukit Chaka RTS 站。我们现在在这边嘛，这个 side 看啊，然后对面是Tengah City Mall， 然后直走就是 CIQ 那个 City Square 那边 Bukit Chaka Station 在这里，是不是很靠近？然后它的价钱比起靠近 CIQ 啦，就便宜很多，所以它一来它就卖完了，很爆的一个项目。这个是 Astaka MBJP Tower 在对面罢了，然后 RNF 咯，所以这个是 Tri Tower 跟 Twin Tower， 然后 Sheraton Hotel 它现在在建着。所以这里就是 MBW City， 也就是我工作地方，很舒服。今天自言自语大概就是这样。拜拜。